简单来说，为了满足自己难以抑制的好奇心，在重获自由的第4天，我返回了监狱。它逼仄方正，仅能容纳1人，完全不适合久居。置身其中时，严寒会慢慢浸透你的皮肤，先僵化血肉，再冻结神经。毫无疑问，那是某种类似冷藏的保护措施。我甚至感觉到，在它带给我的痛苦之中，的确存在着些许欢愉。就这样，我像冬眠的野兽一般蜷缩着身体，等待一道能够融化寒意的视线。作为此处最特别的囚犯，我理应享有这般注目。不过，彼时我仍在怀疑，这位访客是否真的认识我？我适逢其时的苏醒，是否仅是一桩笑谈？无论如何，比起收藏家又或者外星人，还是让侦探和我打交道才更为合理，不是吗？浮华姐，怎么了？你认识展柜中的那个人吗？是的，他应该算是我的敌人吧。如在昨日的评价，令人怀念的声音，浮华，浮华。他是一个聪明人，或者说，一个狡猾的罪犯。对于他而言，犯罪并不是过错，而是一种值得称颂的艺术。说到艺术，也许我应该直接睁开眼睛，充满热情地向你致礼，然后笑着说：“好久不见，我亲爱的大侦探。”怎么会有这样的人？他是不是有什么心理创伤？啊，聪明的人也会做这样愚蠢的事情吗？这算是童言无忌吗？作为旁观者，程和清有这样的想法无可厚非。而在我眼里，你和浮华是同样危险的存在。从你离开到他前来，这之中发生的所有异常，还需要我再复述一遍吗？但你选择了和我站在一起。先觉的 Vita， 我明白你的顾虑。那最聪明的一位自以为做出了聪明的选择，却在设身其中后发现了暗藏的愚蠢，这才慌忙抽身。哪怕你并不在意如上想法，但它依旧会影响你们7人的关系，而这一方面才是你真正在意的东西。你说的不错，很难想象我们只认识了4天。来，明明是2天，我们昨天才和他见面，不是吗？但他对大家的观察，从逃离博物馆的那一刻就已经开始了。果然，你早就发现了。不过，我真的很好奇，作为城市的管理者，你怎么会对我这样毫不起眼的普通人感兴趣？我对视线范围内的存在都抱有等量的兴趣，而你，只是恰好身处其中。我们果然很合得来。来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维持现状吧。那位叫浮华的外乡人，和我们身边的这位不同，他危险的一面，在他自己意识不到的地方。是啊，他是最适合探寻真相的人。适合，不代表合适。你还真是不留情面呢。只不过，好奇与求知乃是人类的本性，而像我们这样能将本性升华到自我实现层面的人，更是少得可怜，也注定无法与常人为伍。
想想看，在你我为了真相奔忙的同时，大部分人的眼中却只有温饱、安全、情爱，竭尽全力也只能保住自己在社会中那微不足道的位置。这是什么很值得骄傲的事情吗？还是说你现在已经不需要吃饭，不需要藏在秘密基地了？你说的有道理，我们无法生活在真空之中，那么就把它看成我为了找到与你们之间的共性而随口编出的妄语吧。你好奇怪哦。的确有很多人这样评价我，但对于愿意协助我的你们，我的确毫无保留。监管方式大概有些笨拙。笨？为什么？比如你昨天说的那些事，虽然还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得到验证，但我愿意相信你，因为小紫也说过类似的话。嗯，这是你和他的小秘密？不是秘密，我们本来就打算告诉大家，只不过一直没找到合适的机会。所以我只是沾了别人的光吗？不过我由衷的感谢你的信任，本乡的 Vita。原以为只有把自己送上解剖台，我才能赢得你的信任呢。你又在说什么奇怪的话？我才不会做这种残忍的事情。你既然了解他，就不要再发表这种容易让他误会的言论了。好的，我尽量避免。算了，没关系。但你要向我保证，今天的这些怪物和你无关。我向你保证，那些怪物与我无关。倒不如说，我也相当好奇他们的来处。不过，好奇归好奇，如你之前所说，现阶段的我仍需要考虑自身安全。除了那位能一拳轰碎10柱的大侦探，谁碰上这种恐怖的怪物，都只有逃跑的份儿吧。不过反过来说，你也别担心，有他在，你的伙伴不会有任何危险。更何况，巨物才刚刚